大家好，今天是参观朋友的娃柜第五期。这个视频包子已经发给我很久很久了，但是我一直拖到了现在。我看了一下，上一次给我发这个视频是5月份，这个应该大部分是同期的时候发的。然后这一期呢是包子最爱的碎花系列，现在拿出来的呢是一只小向日葵。这个看到应该是其实挺明显的吧，应该是包子早期的娃，因为包子到后期的话，他买娃会有一个偏好，就是会更偏向于新的脸模。然后这只娃呢应该是90版的吧，就是90年代的那种娃，他的脸模才是这样子，就比较窄的，然后眼距会比较近一些。然后现在包子给我们掀开他的小裙子，让我们看一看他的小裤裤。你看小裤裤上面都绣着花，是很精致的一只娃。这只娃呢，我隐隐约约记得是包子叫它向日葵，它现在没有给我展示手牌，我就也不知道怎么去翻，就是碎花系列吧，就是碎花系列的小向日葵，很可爱的，手上还有一个拿着一束向日葵的一个小配件。好，接下来呢，包子再会给我们展示第二只小碎花。不知道小伙伴们有没有对小碎花也非常热爱的？这一只呢，我个人觉得是跟旁边的这个黑色格子刚刚展示那个向日葵小碎花很像的一只娃，就是大家感觉就是是不是风格很像，虽然它的帽子还有那个花色都不太一样，然后但是它的脸模还有它的这个整体设计都是有一种一脉相承的感觉。然后这个是小菊花吧，就是它的身上都是这种就是很乡村田园风的，然后两个的脸模，这个脸模好像是不是新一些，刚刚那个好像是旧一点，待会儿看那个把它们摆在一起应该就可以看得清楚了。然后这个的裙子呢，上面的这个小外面的这个小衬裙比里面的那个要长短一些，然后这个小短裙还有它的小裤子，这个小裤子就跟刚才那个不一样了，就是裤子上没有提花，但它的整体配色是这种淡淡的蓝和绿，就很好看，就马卡龙的配色。然后肚子上就是腰的这个部分还有一朵小花，然后手上拿着一个小喷水壶，这个小喷水壶让我想起我的星期六，就是星期六有一个喷水壶。好的，那接下来呢是哪一只，让包子给我们展示吧。这个盒子看起来应该就是比较新的亚娃了，就是00年之后的。噔噔噔噔，哦，是它呀，这个是前段时间我们刚开始冲动的时候包子买的一只，我记得它就拿这个小花篮。因为包子买娃他周期跟我差不多，我们俩入亚娃圈的时间差不多，然后像刚刚那个黑色的那一只娃就是很古早了，就之前就买的一只娃，然后这个呢刚好是今年就是年初的时候我们俩又重回亚娃坑，然后包子买的一只，我记得它觉得挺好看的，就是有一个小围裙，这个围裙是可以脱下来的，然后呢是这种黑色打底的这种小碎花，然后里面的裙子的那个内衬裙呢就比前面两只的娃的内衬裙要长很多，然后是金黄色的头发，它的这个手牌还配有另外一个就是特殊的一个手牌吧，但是包子没有跟我们具体展示的很详细，所以我也不是很看不太清，大家暂停的时候有兴趣暂停的看一下吧。然后这个帽子戴上是这种可以绑带的帽子，就感觉很棒。包子给我发的视频就是参观朋友的娃柜系列的视频，我尽量不剪，就是他给我发的原视频是什么样子的我就弄变速然后弄快一点，但大概的细节我都会留着，因为小伙伴们都开玩笑说是只是为了给我水视频用，但是其实我想的也是给他们留一个就是可供回忆的一个载体吧，所以我不剪，有些时候万一他们哪天想起来想回来看看自己娃的细节就可以翻翻我的视频，我觉得也是一个很有意义的事情。我本身录视频的初衷也是为了给自己拍了回忆的时候用的，所以我尽量不剪视频，然后把速度变快一些些，要不然太长了一点。然后这个黑底小碎花展示完了之后呢，我们来看下一个，也是一个00年之后的娃。是它，这只是个仙女了。我觉得它，包子把它分在小碎花系列，但是我如果是我的话，我会把它分在仙女系列。它叫薄荷茶，它是字堆里面我唯一记得名字的一只小碎花了。就是这只娃，它的整体配色是这种，就是薄荷色的，它就是叫薄荷茶，茶水的茶，茶叶的茶。然后这个小帽子还包了边，然后帽子里面还有那个用那种小蕾丝花边给做的内衬，就是很精致，很像就是那种欧风嘛，然后那种
宫廷的那种感觉。然后这个布料是双层的，就跟刚刚那种布料还不太一样，就是摸起来是很厚的这种。然后它的衣服还有小裙子上都是有绣上去的小花的。然后更惊喜的是它的屁股后面还有一朵小花是粘上去了。我这包子刚收到这个娃的时候，他非常惊喜的告诉我他的屁股上面有朵小花，就很好笑，然后又很有意思。好啦，接下来到第五只，我自己都不知道下一只娃是什么，就感觉跟大家一样的，就是像开盲盒一样在做 reaction。 然后把娃摆好，打开，又是一个00年之后的娃，就2000年，好像是除了第一个之外，其他的好像都是比较新的娃。哎，其实说新也快20年了。打开看一下是谁呢？哦，是他，哒哒哒，这只娃包子居然把它放在小碎花系列，因为他手上拿着花。这个娃挺酷的，后面我也看到过，就是有拍卖啊什么的，然后我也收藏了，但总觉得它似曾相识吧，我这人有点脸盲，更何况像娃这样的更脸盲了。所以我之前就是包子之前给我发这个视频我都是看过一遍的，然后后面在那个就是网上刷到，我还发给小伙伴们看，他们说啊我有呀，就属于这种类型的娃的种类。我脸盲的娃还挺多的，这个算是其中一只吧。我觉得它跟另外一只娃还挺像的，但是我也不知道名字叫什么了。这个也是双马尾的设计，我觉得包子可能就是觉得它都带草帽吧，可能这个系列我命错了，应该叫草帽系列。双股麻花辫，然后这个是另外一种脸模，也是00之后的脸模，但它的脸比较胖，就是肥嘟嘟的，有点嘟嘟脸的那种感觉，这个叫就是我们叫它胖脸脸模。亚娃几经更迭吧，它的那个模具改了好几个批次。虽然都是温迪，但是它的那个就不太一样。然后现在包子给我们展示的这个手牌是这种特殊手牌，就是不是很常规的，这个娃还挺特别的。然后看得出来包子这只成色很好，像这个草帽上面的这个松饼带都是感觉成色是很新的。然后是个蓝色的缎带一直绕到后面，还挺漂亮的。然后这个缎带的颜色呢跟这个头绳的绑带的颜色是配套的。然后我们一共五只娃，我们再跟着包子的镜头从头到尾再看一下。这一次的五只娃呢出现了三种脸模。好啦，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再次感谢包子参观朋友的娃柜系列第5期，再见。